位朋友大家好，欢迎来到白话文史栏目，我是栏目主播糖糖，创作不易。如果您觉得本栏目还不错，麻烦您按一下屏幕右下角的订阅按钮，您的支持是我们继续创作的动力，谢谢。我国古代有红颜祸水和自古红颜多薄命的说法。红颜祸水是说女子的美貌让一代君王痴迷，达到祸国殃民的地步。比如媚喜、妲己和褒姒等女子，她们都被认为是祸害的根源，但其实她们命运坎坷，一生跌宕起伏，享受过荣华富贵，也经历过生死别离。比如越国的复兴功臣美女西施，越王成就大业后她下落不明。又比如唐玄宗盛宠的杨贵妃，最终还是被帝王抛弃，魂断马嵬坡，所以才会有自古红颜多薄命的说法。其实红颜祸水这个词语中的红颜是用来形容汉武帝的宠妃李夫人的，因为李夫人极其漂亮，后来用来形容美丽女子的容颜。而祸水是用来暗讽赵飞燕、赵合德姐妹二人，因为他们两人的到来导致汉武帝沉迷于美色，不理朝政，从此导致国家走向灭亡。所谓祸水是指会给国家带来厄运的人。叶赫那拉氏，清朝著名的蒙古部落叶赫部的姓氏。叶赫那拉氏不仅凭借着强大的军事力量备受清帝的重视，还出现了两名著名的女性，一位被称作史上排名第一的红颜祸水，九岁为新娘，一生出嫁七次，以一己之力灭了四国。另一位因为贪慕荣华富贵又贪生怕死，最后导致了中国最后一个王朝清朝的灭亡。他们的名字分别是叶赫那拉氏东哥以及叶赫那拉氏姓真。慈禧太后的生平我们大多了解，她的老祖宗叶赫那拉氏东哥也是历史上著名的女性，而且还是一位国色天香的美女。自古红颜多薄命，这位东哥美女却是自古红颜治国王，清朝的前身女真族叶赫部的第一美女叶赫那拉东哥，史称叶赫老女。明万历十年，东哥出生于叶赫部。他出生之时，本部的萨满也就是巫师预言说，此女可兴天下，可亡天下。似乎古代的美女总是伴随着传奇经历，如此才能够解答她们不凡的一生。果然长大后的东哥成为了叶赫部的第一美女。不只是叶赫部，在女真族的众多部中，她的美貌也是无人可敌的，所以她有了女真第一美女的称号。族人都知道有一位叶赫部女子相貌绝美，而且这位女子还是公主，政治地位不低，很适合政治联姻。东哥的条件决定了她不能够安稳地度过幸福的一生，她先后几次嫁给了不同的男子，出嫁七次，四个国家因她而灭亡，经历了大起大落，但她始终没有找到自己的真命天子，最后还是红颜薄命。她第一次出嫁还是在九岁的时候，公元1591年，哈达部落的首领代善听闻了东哥的名声，于是请求叶赫部的布塞尔，也就是东哥的父亲，同意他的求亲。布塞尔没有为自己的女儿婚姻考虑，他另有谋算，答应了代善提出的联姻。结果代善在迎亲路上中了布塞尔的埋伏，他被乱箭射死。可怜的东哥还不知道婚姻是什么，第一次婚姻就这样被破坏了。首领代善死后，哈达内部发生混乱，势力衰退。此时海真乌拉部和努尔哈赤的建州女真都发展起来了。布塞尔看见局势有变，于是他将东哥许给乌拉部的布詹泰，布詹泰自然同意迎娶美丽的东哥，于是他就以女婿的身份参加了叶赫部、乌拉部、挥发部、哈达部等九大部联合对战建州的战争，史称九部之战。经过一番激战，努尔哈赤取得胜利，布塞尔战死，布占泰被俘虏关押三年。于是东哥的第二次婚姻还是没有顺利完成。海西女真四部在九部之战大败四年后，
天使向努尔哈赤通好，新的叶赫部首领是他的兄长布扬古，表示愿意将东哥许配给努尔哈赤。东哥并不愿意嫁给杀父仇人，而且他的姑姑也是努尔哈赤的侍妾，所以他坚决反对出嫁，还说努尔哈赤是杀父仇人，谁能够杀了他，我就嫁给谁。他毁掉了和努尔哈赤的婚约，以杀努尔哈赤的条件向诸部落公开为东哥征婚。他的征婚引来了哈萨部酋长蒙格布禄。定下婚约后，万历27年，蒙格布禄向努尔哈赤宣战。经过四个月的激战，蒙格布禄兵败投降，后被努尔哈赤杀死。哈达示弱，叶赫部趁机攻打哈达，哈达无力抵抗，向努尔哈赤求助。叶赫部的布扬古知道这个消息后彻底慌了，于是他写信给哈达的蒙古贝罗，不再攻打，重归于好，还要将东哥许给他。蒙古贝罗看到这样的诱惑条件后，他将和努尔哈赤的盟约抛之脑后。努尔哈赤得知后心生怒火，直接派兵攻打哈达，哈达灭亡。努尔哈赤如此厉害，但还是没有阻挡到被东哥美色吸引的男人们。万历35年，挥发部的首领拜因达里贝勒与东哥订婚。在这之前，他和努尔哈赤的女儿已经缔下了婚约，这引发了建州女真的怒火，直接就将挥发部给灭了。紧接着，东哥再次与乌拉布贝勒布占泰定下了婚约。此时的布占泰已经被放出来了。其实第四年他刚被放出来的时候，那时东哥是被许配给努尔哈赤的。如今东哥是自由之身，他自然还是愿意再次迎娶东哥。为此他背叛了自己与努尔哈赤六度联姻七度誓盟的事情。万历49年，努尔哈赤亲自率领大军攻灭乌拉布，但布占泰逃到了叶赫部，本想着能够履行和东哥的婚约，但没想到东哥已经看不上败军之将布占泰。布占泰又羞又恼，不久之后布占泰郁郁而终。万历43年，此时东哥已经33岁了，但他还是完璧之身，所以被称为叶赫老女，美貌也还是有的。蒙古卡尔喀布达尔汗贝勒巴格达尔汗的长子蒙古尔代看中了他，于是提出联姻。布扬古认为叶赫部以后可以与蒙古卡尔喀布达成政治联姻，如此努尔哈赤就不敢轻易招惹叶赫部了。但他没想到的是，东哥出嫁不到一年就去世了。三年后，也就是努尔哈赤建立后金的第三年，他以当年东哥毁掉婚约为理由与明朝决裂，因为是明朝偏帮叶赫部将东哥转嫁蒙古，而努尔哈赤也诅咒东哥，无论嫁给谁，寿命都不能长久。看来他的诅咒确实是应验了。第二年，努尔哈赤以同样的理由灭掉叶赫部。如此看来，东哥订了七次婚约，四个国家因他而亡，但只有最后一次他真正出嫁了，只可惜早早去世。他的大好年华都因为叶赫部的政治而虚度，但努尔哈赤却直接或间接地受他影响，而逐渐统一了女真各部。相比于许多作为君王主动迷恋而被人打成红颜祸水的美女，东哥却是半被动半主动地卷入到政治军事斗争中来。令人叹息的是，东哥做了一辈子的筹码，却始终没有明白，只有真正实现自身的强大，才能巩固发展自己的实力，单靠一桩婚姻实现的联盟注定是脆弱而不可靠的。努尔哈赤曾评价东哥说，此女之身非同一般者，乃为亡国而生矣。以此女故，哈达国灭，挥发国亡，乌拉国亦因此女而复亡。此女用蝉挑唆诸身国，志气战端。东哥这一生确实应了萨满之言，此女可兴天下，可亡天下的后半句。因觊觎她的美色，哈达部、乌拉部、挥发部相继而亡，所嫁之人大都命丧黄泉，而叶赫部因反悔将她和努尔哈赤联姻也被灭亡。东哥作为政治筹码，从九岁开始一生被嫁七次，手中没有一兵一卒，四部皆因他而亡，真是应了那四个字，
红颜祸水。如果您觉得本期节目还不错，请您别忘了按一下屏幕右下角的订阅按钮，方便下次给您带来更加精彩的节目。非常感谢您的支持，下期节目再见。